正要把车子开走，黑衣男突然挡在前方。什么事不能好好说？其中一个人从车内拿出一大罐的辣椒水，就往被害人的车上喷。驾驶吓坏了，连忙报警。他敲我玻璃了。嫌犯一路敲敲打打。不是啊，大哥，我已经要找人处理了。短短两分钟，如坐针毡，直到这一刻看到救星，警察来了，把黑衣人团团包围。趴下了，小刀子！呵斥嫌犯趴下，谨慎搜身，结果刀子。有刀子在。案发现场就在一所学校的门口，当时被害人呢就在这边附近工作。没想到准备回程的时候，他的车子被三个恶煞拦下来，不仅拿出棍棒恐吓，对他喷洒辣椒水，还在大街上暴力讨债。这起案件就发生在大年初七16号中午12点多，西北市一所国中前方，三名男子从土城来到三峡，公称是来逛老街的。原家路窄，遇到欠钱的被害人，一个拍打车窗，又喷辣椒水，同伙捶打车身，又拿长棍敲轮胎，最后有人拿辣椒水喷引擎室，导致整辆车全是刺鼻味，呛得被害人频频咳嗽。有点恐怖，就是一直叫车上的那个人下。警方调查，被害人之前投资失利，向地下钱庄借了不少钱，但利滚利压的他喘不过气，挖东墙补西墙，越借越多。这回遇到恶煞上门讨债，公称要好好的讲，却带着各种工具出门，大神功、折叠刀、辣椒水、棍棒。警方不排除他们疑似是受地下钱庄委托，后续将人依照妨害秩序、恐吓、强制、毁损以及伤害罪送办。嚣张在街头威胁被害人，还对警察呛下，殊不知一转身被支援警力上铐压制，犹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 TVBS 杨金波伟杰新闻总导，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